今天是第一次看了所有的作品啊，就是水平蛮高的。很好啊，他们做得很好，很成功。我可以完成到那么好的水准的作品，完全是超出我们的预想啊！其实。获奖的时候就感觉到整身都在发抖。这3个月的全部的 effort 就终于有一个 conclusion 了。它是蛮新颖的一个题材啦。因为被害妄想症这个东西哦，它只有1%的那个成功率可以被拯救回来啦，所以我们觉得讲说这个题目很适合让我们去探讨啊。就在这 project 就把我学到那些 category 的知识放进去我们的 project。大家学到最多的是一定是团队合作这些东西哦，因为大家都是一定会吵架磨合这样子，但是你拍好一部片哦，你一定是少不了每一个人的努力的。我们真的是少了谁，我们都是不行的那一种。开心了啦！没有想到是会得到这个奖啊！其实，因为其他的组其实我们也是觉得蛮有竞争性。现代人哦，都是比较常用电话来认识别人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课不一定是不好的事情来的，有时候我就想传递一个比较搞笑的方式，这样子来带出这个话语。历届以来，大家都是会比较想要走亲情的那些啊，然后我们这次其实也算是我们一次突破啊，去拍喜剧爱情这样子。一开始我们也是很迷茫啊，然后也是老师一直给我们 idea 啊，还有就是一直跟我们讲要怎样这样，然后 broadcasting workshop 那边也是学到很多东西哦。很多人问我为什么坚持在南讲视频，其实我觉得在南讲，我最珍贵的东西是我的